这个贝利亚明知道海里很危险，他还偏要去海里游泳。贝利亚，一个人去海里游泳是很危险的。你这个赛兔子，以为弄俩破铁栏就能拦住本大王吗？本大王想游就游，你拦不住我。看到没？我轻轻松松就能跳过来。贝利亚，你别跑，快给我回去，海里危险啊！来呀来呀！就算赛罗你变出所有分身也追不到我，嘿嘿，追不上我。我真是一个大傻瓜呀，都怪我不好，我不该来海边游泳，我都忘了赛罗是不会游泳的。赛罗为了保护我都失去了能量，早知道就听赛罗的话了，这下子该怎么办呢？